现在所收看的是非凡商业台。大家好，欢迎收看股海扬帆。为了要解决全世界异常的气候问题，各国都已经陆续加入了碳中和的行列，甚至有上百个国家已经决定在2050年要达到碳中和、碳零排放的目标。而为了要达成这样的目标，各国要做些什么样的努力？而对于各产业来讲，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呢？今天我们股海扬帆要帮大家来找答案。首先欢迎现场两位来宾，欢迎的是曾志祥曾副总，副总你好，晚安。小玉早安，小玉晚安，各位投资朋友大家晚安。好，再来我们欢迎的是吕汉威，汉威你好，晚安。小玉好，大家好。好，我看到了今天碳中和的这个目标越喊越响亮，可是这到底是什么？那对于产业来讲，他们必须要配合这个政策改变什么呢？我们要先请志祥副总来帮我们看一下现在整个碳中和的商机，看起来好像箭在弦上，可是其实它是要花好几年的时间分段完成的。是因为碳中和的这个概念最早其实从欧盟它是最早喊出来这个分段去做一个实施的一个这个区域由各个国家组成。那可能很多投资朋友对于碳中和的这个概念，大多数只有耳闻，然后没有实际去参与那当然要实际参与的机会也不多。但是呢，如果说我们想一个很简单的概念，就是说，像为什么这个苹果库克先前就特别有谈到说，这个它的所有的主要的供应商配合下来都必须要什么？必须要开始符合所谓能够追踪所谓的碳足迹然后达到未来他们能够设定的一个碳中和的一个目标。所以也包含了，既然苹果也这么说了，那自然而然，它这个合作的最大的一个合作伙伴台积电先前也有这样子出这样子的要求，它其他的一个供应链的一个配合。那其实呢，在碳中和的概念当中呢，像中国大陆去年，欧盟是最早开始实施立法开始实施分阶段实施，而且是目前为止体制最完整的。对，他们是最完整的。然后再来，中国大陆是去年的这个7月份，上海的这个碳中和的一个交易平台正式开始启用。那可能会有很多的好朋友会想说，这个搞不太清楚说，那这样子对于某些企业来说到底它的碳排放要如何去做追踪那其实他们会有一个数据，它其实是一个评断的一个标准，是按照过去你所计算出来你可能这个生产这些产品的一个过程当中会产生多少量的一个碳排放的一个量。然后按照这样子的平均水准去算出，你今年能够达到是不是能够？假设去年100公吨，假设是这个数字，那今年是不是能够降到80或者是明年能不能够降到60？是逐步递减去减少你的碳排放的一个量。那如果说有些公司它不管怎么算，就是说它去年100公吨，然后今年还是100公吨的话。它是不是就变成它今年要达到至少减碳20公吨的这样子的量，它是完全没有办法达到目标的。那如果说它这样面对这样子的公司，它就必须要付钱去跟其他有办法达到目标而且超过的公司去买它所谓的碳权。我们再举另外一个例子，就是所谓超过能够严格，然后并且达到这个碳中和的一个减碳的目标的公司，它的标准举例来说，就像我们刚刚前面所说的100公吨，然后正常来说我们要求，下一年减到80公吨。那如果有一间公司它能够从100公吨在下一年马上就变成60公吨，那它是不是超过它预计的目标的80，又多了20？这就是所谓的它的碳权因为它制定了一个可能改善它的生产流程或者是很多的一个方式，然后它多出了那个20公吨的这个碳权的部分，它就是一个所谓有价值的一个产品那这个东西就可以放在这个像是刚刚前面所谈到的上海的那个交易平台当中去做一个这个交易那就给那些没有办法
达到这个目标的去购买。那这些资金呢，对于这些这个能够达到标准的这些公司来说，它就这主要是用于在致力于改善所谓碳排放的一个这个过程。那当然这其中呢，我们就会把这个，你就会发现这个其实就可以区分出来什么，就是哪些产业或者是哪些公司污染量是很高的。像大家比较熟悉的，像什么水泥啊、钢铁这些，本来就是比较重污染的一个化工本来就比较重污染。那其实电子业也很多，它也是相对是很重污染的，像 PCB 的也是这样子。所以这些为什么大家可能过去的印象会想说主要都是什么钢铁、水泥，但是事实上很多的电子产品，它在生产的过程当中，用那个特殊的那个什么液体去洗那个相关的，像是我们刚刚提到那印刷电路板，那其中都会产生所谓的有毒的一个废弃物。那这其中呢都会产生我们刚刚所谈到的，那其实你就把它想象是一个比较能够理解的一个比较大方向，而且制定规模出来的一个环保的一个政策。那当然对于另外来说，因为这些公司是有比较严重的碳污染的一个问题嘛，量比较大。那对于另外一些公司来说，为什么大家之前一谈到碳中和会直接优先想到什么？像什么华子啊、永丰余啊，或者是农林啊，因为那个是最直接可以去做计算什么叫做直接可以去做计算？因为像华子或者是永丰余，它在中国大陆投资的一个部分，它事实上都会有，你不能一光砍树然后都不种树嘛，它的逻辑性是这样。那农林是因为在台湾，它等于是全台湾最大的一个农地的地主嘛，所以那森林的部分那是有科学去计算出来的，甚至有些还计算出来什么林木是排那个氧气，能够这个吸附碳，然后排氧这个最多的什么样的树是它都有这样子的一个计算。所以那个是一开始最直观我们可以想到的一个方向。但是你这边要特别注意，就是说，因为这个碳中和的一个方向，它的时间会拉得比较长。你不能说你今天可能听到这个碳中和的概念，然后想说未来整个长线方向大家是会往这个方向走，然后甚至呢，你知道像现在有一些基金有一种新的评价模式，在国际间是非常的流行的，叫做 ESG 像前两天证交所也有为了引进这个相关的外资或者是这个部分也开始跟一些国内的一些企业去召开所谓的法说会，其中主要谈的就是所谓 ESG。什么叫 ESG 呢？ ESG 就是环保、社会跟这个公司治理你会发现这个 ESG 的一个评价模型的一个概念，它跟过去传统的财务模型是不一样的。什么意思？就是说 ESG 的这个概念，像有些基金，你接下来会看到有些基金它就会诉求所谓的 ESG 有这样子的投资评价模型在里面。那这背后的一个简单直白一点来说，就是这个 ESG 是把你过去在财务报表上面、会计报表上面没有办法揭露出来的资料，透过这样子的评价模型来去更完整的去评估这一间公司的价值。我们再举一个更简单大家能够理解的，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因为你看了像某些公司因为其中你看 ESG 其中包含像那个 G 是所谓的公司治理。我一个最简单的问题提供给各位去思考，就是说我们大家喜欢投资股票，但是如果今天有一家公司，它本身背后的董事长曾经过去有做过不小心这个违反证交法的问题被起诉了，那请问你是不是对于接下来你要再买这家公司的股票，你的意愿度会降低？那这个逻辑意思是一样的，就是说因为这个被起诉的事情，它不会揭露在所谓的这个数字上面嘛，所以就是透过额外的在没有办法在会计报表上面揭露的这样子 ESG 的一个评价的一个模型，再去更严密、更严谨的能够评估这家公司的价值。所以刚刚像我们前面谈到碳中和的一个部分，也就是放在我们这个 ESG 当中的就是环保环境保护的一个这个评估的一个部分。所以碳中和的一个概念你如果说做短线不适合，但是你中长期的一个角度来说未来大家一定是会往这个方向走
任何的企业跟组织在运作的时候，一定会产生二氧化碳。那所谓的碳中和，就是一个企业它去采取一些减碳的措施，来抵消它所产生出来的二氧化碳。就像刚才这个志祥副总说的，如果你这家公司好，比如说你一年产生100万吨的这个二氧化碳，那你去做了一些事情来减少100万公吨的这个二氧化碳的产生，一增一减相抵消的情况之下，造成二氧化碳零增加，这就是碳中和。为了要达成碳中和，一定有很多的政府力要介入，那企业也要来进行配合，所以对产业一定会有一些潜在的影响。那刚才也讲了，因为这是一个中长线的趋势，所以这当中的产业非常庞大，也有很多的专有名词。那这些专有名词到底是什么样的意涵？我们下个阶段回来再来追踪。